不同体重的抗风等级，体重80到90斤的，也就7级；90到105斤的7.5级小菜一碟；105到120斤的，8级罢了。；120到135斤的8.5级也不算什么。；135到150斤的9级不在话下。；150到165斤的9.5级也还好吧。；165到180斤的10级轻而易举。；180到200斤的11级易如反掌。；200斤以上的，天下无敌。刷到视频的你的体重能扛几级风？